大家好，今天用香蕉搭配鸡蛋分享一道美食。首先我们把香蕉皮剥掉，香蕉虽然外皮很难看，但里面很漂亮，跟我一样。剥好之后将香蕉切成片，放入盘中，碗中打入两个正宗的母鸡蛋搅散，倒入香蕉的碗中，搅拌均匀，再倒入料理机中，加入50毫升的纯牛奶，打成香蕉汁，打好之后倒入碗中，加3克酵母粉，5克白糖促进酵母发酵，搅拌均匀。再加入100克面粉，50克淀粉，搅拌均匀。搅拌成这个样子就可以。盖上盖子，发酵至2倍大。再准备一点葡萄干，加入1勺面粉，用手抓拌均匀。抓拌均匀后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加面粉能够有效的洗去葡萄干中的杂质，多清洗几遍，清洗干净。好了，我们的面已经发好了，放入葡萄干，搅拌均匀。再加入芒果丁，搅拌一下。搅拌成这样就可以。电饼铛先不开火，刷上一层食用油，把面糊倒进来铺平。再撒上黑白芝麻增香，盖上盖子，打开馅饼模式，中小火烙10分钟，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看看，哇，好香啊，浓浓的香蕉味已经扑鼻而来了。烙至两面金黄松软，出锅，然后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，再把它放入盘中，一道美味的香蕉鸡蛋饼就做好了，口水都快流下来了。里面加了鸡蛋、葡萄干、芒果丁，营养丰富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做法简单，大家也可以提前做好，想吃的时候加热一下，一样的好吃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试试吧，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